意思吗？哇，是吧？好，我开始录了。没点着。啊，这个先示范一下正常的啊，这个啊，这是正常的。快乐翅膀太重要，梦想就变成海洋。无敌眼睛，大嘴巴，同样唱得响亮。借我一双小翅膀，就能飞向太阳。我相信奇迹就。你唔係啲？啊？咁講同埋啲？咁講啊？出嚟咯！Thanks for watching. Hope you enjoyed this video. Subscribe if you like. See you next time.